娘喂，老会老啊贼哦。这个大概率就是叫做结膜下出血，它是一种很常见的眼睛问题，好发在任何年龄层，但是它不会造成你痛啊、痒啊的一些不舒服的症状。我们在洗脸的时候，可以轻轻推我们的白眼球，有一些微血管会被你推动，这一些微血管破掉，血流出来就会变成结膜下出血，你所看到的这个样子。常见的原因像是外伤、大力的咳嗽、打喷嚏、举重以及便秘，这些都容易造成结膜下出血。其他的原因像是有高血压的病史，或者是长时间都服用阿司匹林的药物，也会容易造成结膜下出血。如果你的结膜下出血不是以上这几项，那就是最后一项不明原因的结膜下出血。如果你有结膜下出血，基本上没什么治疗方法，唯一的治疗方法就是等待，大概2到4周，这一些积血就会慢慢的被自己的身体所吸收。如果你的结膜下出血是偶发性的，它不常发生，基本上你不用太担心。但是如果你的结膜下出血是经常性的，常常在发生，立刻就医。在我的频道里面还有很多视力保健、视力卫教的部分，如果你们也喜欢，也可以去点开来看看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